有一个录音带啊，我们就是 looking back， 就是回顾历史。基督社协会50周年，我们从开始的时候是跟周主培牧师跟 Kevin Choi 都有英文的字幕哈，你们可以继续下去看。我们有4项的事工主要的目的就是要 preach Chinese intellectual for Christ in this generation， 为基督赢得这世纪的知识分子。那怎么样做呢？我们有4个事工，一个是校园事工。今天很高兴有阿拉巴马 Montgomery 的学生校园，有我们的同工袁路阳跟曹喜凤，他们夫妇带了一对同学来，从 Montgomery 特别来。然后有文字事工，文字分工就是你们平常看到我们双月刊那个使者杂志最近还发了审备出来，不晓得有没有收到，有没有做？我刚刚听到梅君讲说，好，说做了审备，就是我们在做我们事工的一个调查。再来有培训事工，你们看到这是 Gabby， 是吧？再来有培训的事工，所以很高兴看到是 Gabby 现在在North Carolina 做的也非常好。再来就还有我们的差传事工，就是我们华人差传大会每3年1次，上一次2012年在 San Diego。大概有3000人参加希望你们有机会的话，今年年底是在 Baltimore， 可能离这里也没有那么远，看看可不可以大家有个大的巴士一起去参加。还有一些文字publication， 我们还可以就看一下我们的这个事工的介绍。谢谢。谢谢森迪姐妹那我们下面有一段时间是李秀全牧师的一个 sharing 一个分享。李秀全牧师他是上一届的世界华福的总干事我把下面时间不是交给他，有一段时间的 video 在这个地方，他跟各位来分享。在这个基督使者协会纪念50年上帝的恩典的这样的一个特别的一年，我心里面也是特别的感恩，要跟着这个基督使者协会的同工们一起来纪念过去50年上帝所做的工，上帝所施的恩典。因为1963年开始了这个基督使者协会，上帝也在1963年呼召了师母跟我们开始了全世界的这个侍奉。一眨眼半个世纪就过去了。当我们今年在想到上帝给我们的这些恩典的时候，我们不能不想到诗篇65篇11节里面的话：你以恩典为年水的冠冕，你的路径都滴下脂油。我们知道这句话是大卫由衷的一个感恩的话，也是他的一个祷告。他向神说：神啊，我感谢你，是你使恩典作为年岁的冠冕。我相信这50年来，使者协会也好，师母跟我在这过去50年的岁月里面，我们真是看见上帝所给的是恩典。事实上，我跟使者协会的关系也算是挺久的。1963年开始，基督使者协会，上帝在美国东岸开始了这个学生工作的运动，甚至不只是影响到学生，其实那个时候夏令会也影响了当时东岸许许多多刚刚开始不久的一些华人教会。在10周年的时候，我是第一次在美国的使者农庄参加了当年的使者夏令会的筹备同工的退休会。
那一次我有机会到美国，有机会到了使者，碰到了周主培牧师，碰到了蔡希慧牧师，我们真是有一种一见如故的感觉。他们是我的长辈，年纪比我大，看到他们对我的爱和关怀和鼓励，有那种忘年之交的感觉。那么也实在看见，从那个时候上帝就影响我，很深很深的给我一个挑战。今天在华人教会就要这样薪火相传，在主的面前能够继往开来，能够在主的面前一棒一棒的接下去。那个时候他们对我的鼓励，我到今天不会忘记。特别是周主培牧师，当时写了一本小册子。每一次我提到上帝兴起的这样的一个工作，基督使者协会的时候，我就不会忘记周主培在70年代的时候写了一本小书，是用英文写的，那本书叫 When China Opens。如果翻译成中文的话，就是当中国的门打开的时候。当然我们知道，他那个时候给在海外的华人教会提出很大的挑战。我相信，我这个从台湾背景出来的一个神的仆人，韩伟弟兄、韩伟长老，是我们都很熟悉的。那个时候，韩伟长老就带着一批弟兄姊妹，那个时候有心回到亚洲，回到台湾，开拓一个新的一个福音事工的一个局面。我相信跟这个When China Opens是有关系的，因为他们本来在美国已经有相当的这个成就，那么他们也可以在这里有相当安定的生活，但是为了福音的缘故，接受了这样一个回归的运动，回到亚洲，回到自己原来这个从那里出来的这个原来的家乡。那么那个小册子给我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挑战是什么？我听说，当周主培牧师在写这本书的时候，有人就跟他讲，你不要讲 When China Opens， 你应该讲说 If China Opens。但是周主培牧师坚持他不用 if， 他说在上帝的应许里面是没有 if 的，在上帝的应许里面，上帝说这个福音的门有一天会开。我们知道那个时候是70年代，70年代正是中国大陆文革的时候，那个时候很难想象到有一天中国大陆像今天能够上主福音打开那个福音的大门。所以那件事情给我一个很大很大的挑战，也挑起我这一个对中国大陆的一种寻根的一种归属的一种渴慕。我常常说，我们这些在国外的一些弟兄姊妹，大概就是两种，一个呢是落叶归根，一个是落地生根。我相信这几十年来，许多我们从香港、东南亚、台湾近多年来从中国大陆来的，大概到了某一个生命的阶段，大概就有这两方面的选择。到底我是落叶归根呢，做海归回归到自己的那个发源地呢，还是我就落地生根？我相信上帝这两种人都有，因为上帝的旨意是要我们在各地为他做见证。但是当他提到 When China Opens 的时候，我就想到那个精神一直这50年来，虽然已经经过了那么多的年代，但是上帝还是给基督使者协会一个非常非常清楚的一个意向。我们知道，基督使者协会特别有一句话是我们都耳熟能详的，就是为基督赢得这世代的华人知识分子。我每次想到这句话的时候，我不只是心里很阿门，但是我也有一个很深的祷告。当我们透过基督使者协会要赢得这个世代的这个基督这个华人的基督分这个知识分子的时候，我就在问，赢得他们做什么？是为基督赢，是为基督赢得他们做什么？但是我把
这个基督使者协会在连起来的时候，我突然懂了。基督使者协会为基督要去赢得这个时代的华人知识分子，是为着让他们成为基督的使者。我想，当我们有这种使者的这样的一个挑战，有这种使命的感觉的时候，我就跟周主任牧师写的那本书连在一起，我心里就有非常深的感触。我就感谢主。1983年，63年开始，73年我有机会认识基督使者协会，到了第二个，就到了20年的时候，到了1983年的时候，就开始了这个所谓的 CMC， 就是华人宣教大会，或者华人差传大会。在这个大会里面，我有幸参与第1届、第2届、第3届前面几届的筹备这个工作。也实在是很蒙恩，让我有机会在这些聚会里面也有机会分享一点心里面的负担，从主领受的信息。我就突然想到，很清楚的，你赢得这些知识分子，成为基督的使者，就能够投入在这个宣教的使命上面，落叶归根也好，落地生根也好，都为了基督被赢得的这一批人成为基督的使者，在本地，在远方，在国外，回到国内，能够成为基督的使者。所以在这50周年的时候，我由衷的从心里面特别求主祝福这个上帝所设立的这个机构，继续的在主人面前，在领受神恩典的时候，不要忘记，他多给谁，向谁多取；他多托谁，向谁多要。领受恩典是好的，但是领受神的恩典有严肃的那一面，让我们不是只是在享受这些上帝给我们的福气，而让我们能够在上帝所赐给我们的这些恩典里面，去经历什么叫做施比受更为有福。所以呢，我就很简单的把这个10年心里面的感受，能够跟弟兄姊妹，特别在这个50周年感恩聚会的时候，让我们不忘记这个目标，这个方向，是上帝在50年前就透过当年的上帝所重用的仆人们，给我们带来的这样的一个挑战，让我们奔跑不像火天下，让我们打拳不像打空气，让我们知道我们在主的面前怎么样继续的忠心的走到有一天我们在主的面前被接回到主那里去，回到蔡希慧牧师，回到周主培牧师这些使者的一些开荒的、开创的那一批同工，愿神恩上加恩，特别赐福给现在在使者协会的各位同工们，特别是周道文牧师这些年来他的辛苦，我们也很清楚的看见，为着这样的一个意向，铺铺风尘，从美国东岸到美国西岸，从美国本土到了欧洲。我相信有一天，求主让基督使者协会办这个 CMC 在中国的神州大地。我们这个谢谢林牧师因为心肠的，也特别的不只是再次肯定使者在前面几十